我是蒙福汽车的老板娘毕姓王。我们跟传景公司配合他们的产品已经30-40年了，烤漆、涂装相关产品也是使用传景的。大家好，我是传景涂料有限公司的副总毕姓林。蒙福的烤漆布所使用的产品，由我们公司所提供的欧洲原装进口 PPG 色母下去做调色。它所用的精油是最顶级的6850下去做喷涂。当然，他们公司也会使用较平价化的精油。我们公司也有提供 GD 2:1 HS 的精油给他们做使用。我们公司在草湖在地经营已经30-40年了，是老字号。我们隐身在巷弄里面，会来到我们这边保养的客人都是内行人、来行人。我们客人使用传景的机油保养后，提升马力和省油的效果相当显著，大家都对他们的产品称赞有加，建立相当稳定的水准。这14使的机油 A1GB 是全合成的机油，那市面上大部分的机油只有合成或半合成，甚至只有矿物级基础的成分。此产品有极好的润滑性与清洁性，对车子的引擎有极大的保护作用，使车辆开起来更顺畅。威志你好，你好。那我想请问一下哦，你从事这个行业多久了？我本身从事涂装的行业，将近在20年左右。我先前待过一体及分体涂装的工厂，之后才接触到目前建筑业的涂装。你除了有一些工业的漆之外，你也会使用一些汽车在专门用的烤漆。那是什么原因我们会使用到这些汽车烤漆呢？之前的建筑及装潢，他们用的漆确实是一般的工业漆，但是近年来建筑业渐渐走向于精品宅的趋势，已经不是一般工业漆所能满足他们的。而我能跟传景配合，是因为他们往往能满足设计师五花八门色彩的要求，能与石材及木作达成完美的搭配。那我们今天就谢谢威志接受我们的访问，好，谢谢大家。好，谢谢。